妈妈可不可以念个骂人的闹钟？想不到台词，现在看小栗子吧。栗子，这才不是猫宝吗？我非常愿意。等我一下，我整理一下我的心情。我想，你们这群王八罐啊，还不赶快他妈给老娘起床啊！小鬼起床了还给钱呢、妈的！叫人赶快起床给我钱，听不懂吗？老娘都起床了，你们还不起来？他妈的，现在是叫我喂你是不是啊？你看早餐自己准备啊！操你妈，整天只会睡，妈直接睡这边罐头塔好了，干！直接逃到棺材里面啊，继续睡啊！操你妈，王八罐！